电话名也是要他开始拍。好的。按了吗？好，可以了。完成。对啊。我上次讲过了嘛，基本上我会一直往下讲，所以你如果觉得，如果我上面没有吸收到，我要怎么往下讲？你如果没有吸收到，就请你赶快开始做题库。你的题目到现在都还没交给我看过，啊，如果你觉得现在听不懂了，你就回去做你的题目，啊，那做题目有问题要赶快问，因为你的题目没有做，你也没有跟我问的话，我就不知道你的进度在哪里，好不好？所以前提是在你觉得你听不懂之后才做这个事情。假如你听得懂，就去往下听嘛，因为这是新的领域，新的领域，但是很可惜你上个标没有来，所以我也不太清楚。我现在接着讲，你听得懂。那基本上这些东西是从你国小的自然课程再往后延伸的，所以这可以前提到国小去。假如你国小你也听过的话，应该基本上是没有怎么样的串。但是我现在只是在解释清楚，你国小可能没有那么多解释啊。好，来，这是导体，这非导体，我刚刚只讲的。子龙讲了，导体跟非导体最大差别是电子在里面可以自由移动，电子的活泼程度。所以举个例哈，现在有个导体跟非导体，假设我拿了一堆电子，怎样撒上去？小雨，我有问题，电子不是在原子里面吗？电子在原子里面没有错吧？对啊，所以不管哪边都会有电子的。对，但是有些电子可以自由移动，有些电子不能自由移动。好的。啊，因为电子有电位。啊，电位。对，但是基本上跟那个关系不大。我们譬如摩擦，你看摩擦会产生静电，为什么产生静电？电子被转移了嘛。好，在摩擦过程当中，质量就给了能量。这个接触表面的电子被给了能量之后，这些电子变得活跃。电子变成活跃之后，电子想要移动，它会往哪边移动呢？往导体移动。不是往导体移动。这是 A 跟 B， 这两个叫摩擦，它是往 A 移动还是往 B 移动？上面刚刚讲过了，应该往两边都移动吧？两边都移动，这是一个简单的想法。那但是一定会有往一边移动，为什么？只要这是 A 跟 B 是两个不同的物质，一定会往其中一边移动，为什么？往摩擦的需求的，他们对电子需求不一样。我这边摩擦应该会往我这边去摩擦的。那没有，那不一定哦。你这样摩擦，你可以想到这样摩擦。你这样摩擦也可以想象，这样的摩擦跟这样摩擦是一样的结果。对啊，我不管这样摩擦跟这样摩擦都是，应该都是在这边。为什么？没有。那如果你把它倒过来的话，那就是在这边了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如果你这样的话，你给力的东西，你没有办法去说，我这样就说这边在给力。方向不同是这样的意思。你没有走方向不同，你看的角度稍微根本跟角度不同。来，停。我每天电子课的时候，老师我根本口语，他说那个。他说正极是，就我们说男女阴阳嘛。嗯哼。他说正极是阳性，是男生，然后负极就是阴性，就是女生，已经不爱上男生。再看一下，他说静电比，说有人对女生需求性比较大。OK， 你可以这样讲没关系，你可以这样讲没关系，就是这个东西是。这几颗肉你这样子，就在这之前。我这样子，我还是这只手在动啊。那个，你可以想说是这只手在动吗？可是我实际上就是动这只手。赵高，哦，你看我这两只手。啊，好恶心！你像我这样动，你觉得电子在哪边？那如果是这样动呢？为什么？实际上是一样哎，你如果把我手掌从里面砍断的话，在空中看到这两只手，你只看到这样动了，你不知道谁在动的。可是总会有一个哦，好。你不知道谁在动的，这不是这样的影响啊。实际上回来就是说，我们对 A 这个物体跟这 B 这个物体。两个物体已经对电子的需求不一样，个性不一样。你跟你哥哥或者跟冠宇两个性已经不一样，所以你们对女生的需求也不一样，对不对？简单来讲，譬如他举的例子就这样，所以你们可能我们对是不是针对我？或者是有动作一百分，任何都可能。或者是你对朋友的需求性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有些人喜欢朋友，有些人不需要朋友，所以。第三个，既然他可能想跟你男朋友有，想跟你当朋友，为什么？啊，想跟你当朋友的时候，你们两个一定他比较容易跟某个人当朋友，跟哈密瓜，对吧？很难说同时跟两个都一样当朋友，他一定会跟谁比较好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这个需求性不一样，那也是亲密度不一样。那所以我们用一个电子在这两个物质当中，只要一摩擦，给了能量之后，它一定会偏到我们那边去。比方说，这个边比较不想要电子，这边想要电子的话，这电子就偏过去。电子偏过去之后，这带什么电？
带正电吗？带负电哈。电子移动，电子带负电。这电子移过去之后，这边就带正电，所以电子会这样去转移的。好了，所以电子就移动了。那我现在想想看哦，就是飞到一个大。哎呀，对，他们在摩擦的过程中，电子是从无中生有，还是把这边的电吸到这边来？它电是被吸过去的，电子被吸过去的。它本来是。哦，那他们两个接触的时候，一边的就是导性比较强，所以它就会。不是导性比较强。是对电子的需求比较强。好哦。对电子的需求性比较强，跟导电性没有关系哦，跟导电性没关系。我现在解释一下，这是非导体。什么叫导体跟非导体？导体跟非导体差别在说电子可不可以自由移动。所以假设我在这个非导体里面丢上一些电子，电子会怎么样？电子会停在这边。嗯哼。它就卡住了，因为它不会自由移动。就算电子跟电子间有很强的磁力，正正相吸，应该吸不进去吧？它不是吸进去，它被丢进去的。你怎么丢进去？它是飞到因为假设他的手，他这个东西跟我的手比起来，他比较想要电子，一摩擦，我电子跑进去了。但它是飞到体，它不会闪。它不会闪掉，它就卡住了，电子就卡住了，电子卡住，电子不会跑进来。还是有电的。那这。假设我用橡胶鞋，然后我去碰电，然后它会卡在我的橡胶鞋里面。对啊。所以这时候拿橡胶鞋的时候去碰坏，你就会使用雷电之鞋子。那对，但是没有那么强的电啊。你只说它的电转移，它不会卡，不会电到它。你们玩过游戏没有？我拿气球头上抹，就贴在玻璃上贴住。哎，我以为是把头发吸起来。你有没有玩过这种游戏？没有哎。你那个气球跟头发摩擦的时候呢？你的。头发的电子跟橡皮球的电子就在交换，交换完之后呢，这个橡皮球的这个地方就带电了，就像这样带了电子，因为它是非导体嘛，橡皮球是非导体，它非导体是这局部都带电了，带电的时候你贴在玻璃上，因为玻璃是非导体，所以玻璃呢就跟它就吸在一起了。等下，所以这个意思说，橡皮球的，就是对电子的需求比我们头发对电子的需求高吗？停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啊，不知道它会被吸收。停！我摩擦，我的头发跟橡皮球的材质不一样，一定有边需要电子。不管是橡皮球想要电子，或者头发想要电子，摩擦的结果两边都带电。只是一边多一边少。对，一边多了电子，一边少了电子。多了电子带什么电？多了电子带负电，少了正电。对，是两边带电，懂吗？跟你拿了电子，有没有拿电子？不是说谁一定比较强，是一个强一个弱，两个都带电。好，这摩擦结果两个都会带电，所以这个带电的东西贴在玻璃上，它贴住了就黏住了。那修义，照理来讲应该是一样强的吧？什么叫一样强？就是假设他从这边他拿了十颗走，对，那他在这里就会带十负，对，这里带十正，对啊，那应该是一样的电力才对啊。对啊，可是那。需求性就没有差别，哎，不是，就是他们带的电，应该是等强的、啊。等强啊？那你刚刚说他们带的电没有等强、啊？我没有这样说，我这样说吗？不用我。我这样说吗？有吧？我记得。我这样说吗？对，同学，我这样说吗？就是说他们带的不一样多吧？我是说他们带，怎么会不是不一样多？我是带不同的电，但他们都带电。哦。因为负电是比较多的，虽然他没有没有负电比较多，因为他带的负电，他一样是。我本来有一万个电子跟一万个正子，我讲正就直子啦。我有带一万个正电跟带一万个负电，请问我身上带不带电？不带电。我带电，但是没有电性，电性是零。电性局。电性就是。我会不会电到你啊？哎，不是，电性就是我是带正电或带负电，但是我同时间我带一万个正跟一万个负。我就是电中性。我就电中性，就是不带电。综合的概念。对，就综合了。我现在把十个电子给了紫红。你可以这样给我假设嘛，就给他给了子龙，请问带什么电？正电。我就带正电哦，因为我给了十个，我把十个负电给他了嘛。啊，你不是分解综合，所以你是把综合物的给他，对对对，一样还是一样？这没有办法综合，什么叫综合？综合只是一样多就叫综合，不是说综合完就不见了哦。哦，它不会消失啊。综合不是说综合就不见了，综合是说我带了一万个正，一万个负，所以我有两万个电，两万个带电的东西。它不会中，它是说就整体性来讲的话，它没有带电的，我没有带电的。正负，可是我可以把负电给它，我把负电给它之后，我就带了一万个正跟9990个负，
所以整体来讲，带什么电？你带负啊。我就带正电的嘛，来把高电给出去的，对不对？啊，紫红就带什么电？他就带负电。那他带十个负电，跟我带十个正电，我们讲严格来讲，我们的电力是一样强的。电力是一样强的东西。嗯。啊，那后面是我们。两个电力都是零，对不对？电力不是零，电力是说电产生的力量。哦，好，所以我们体内有雷电磁力，听起来很重耳啊。再讲一遍。你的话就是我们体内有。又再讲一遍。力量。不是啊，听不清楚，再讲一遍，你再讲。他说，我们每个人的身体都带了非常强大的电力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哎、欸，像子女会用而已、啊。你知道吗？电鳗，那你不会用啊。电鳗之所以它能够控制电，它是因为它本身的身体结构，它可以把电做正负电区开。我靠！它只要把正负电区隔开来，它就会产生电压啦。那产生电压，它只要跟别人碰触，它就。请问什么叫电压？电压简单来讲就是电强和移动的趋势。对。啊，可是要是那个东西就是非导体的，它就不会被电到了，因为它实际上它的趋势，它那边没有的话，听起来没有错，非导体不会电到。所以为什么我们去工作，就我现在工作的我是会碰到电的，你一定要穿绝缘胶鞋。我穿绝缘胶鞋，我就碰到电了。绝缘胶鞋对不对？啊？绝缘胶鞋就是雨鞋。不一定是雨鞋，雨鞋有可能你会导电吗？不一定。绝缘胶鞋就是它特殊，你要去切，你要去检验过它是绝缘的。谢坤真不是就因为那个他上来的东西，然后碰到电线杆，然后对，然后就对对对，你穿的如果不是绝缘的话，我去碰到电，我的角度可以跟地板接触的话，我身体就变成导体，就接地了，电就会直接冲我身体，就导到地面，那电通过身体就产生高热，我就会被电到。好，那假设穿绝缘鞋，我碰到电。基本上电进不去嘛，电出不去嘛，电进来之后它停在我身上，它就不会进来。听起来就死得更难看。啊？不会不会，它不会有膜，就是它不会有那种筋。它不会流过去，它只是卡住。它卡在你身上，听起来超难。它不会真的进去啊，它不会真的进去，它只是进来了，它发现这边没有路没有通，它电就不进来了，它只会通知要走了，它电就不会进来了。啊，这是非导体，电会卡在这边。但是呢，如果是导体电进来的那一瞬间，虽然电都在这边，但是下一瞬间发生什么事情？它会开始分散去。为什么分散？因为它是活动性强大，它不可能都卡在一边啊，太挤。太挤会怎么样？就会移动啊。为什么太挤会移动？因为不舒服啊。有没有比较科学上的说法？来，董轩。为什么扩散？你说什么会散掉？什么？电子会卡在这里啊。就导体的时候，对，我觉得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比较活跃，所以它就会，不是，我听他先说，就那个负电就会互相排斥。对。所以它就，它把它互相，它互相推，把它互相推开。对，负电会互相排挤，懂意思吗？负电跟负电之间，因为它同电性，所以它排斥。会排斥的时候，你说它太挤，你知道电子有多小吗？电子小到你基本上看不见了、那就算这个物体这么大，它就是看不见，它怎么挤呢？它一点都不挤。但它为什么会推开？因为负电跟负电它就有排斥力。对，我看到学姐就讨厌我，就踢他一脚。踢啊！对，学姐看到我就不爽，就踢我一脚。那怎么样我们不会踢在一起？正好蛮合理的。啊，最好就远一点嘛，对不对？就远一点，对，所以它就把它推开了。推到越远越好，对，推到越远越好。哎，这样不够远啊，就它被推开了。等一下，所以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当我接触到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它电池不止向我，它也向原本的方向流回去，对不对？再讲一遍，就是假设这边这个罐源在我地上啊，啪，然后碰到，它会通过我到地板上，可是因为电会排斥，所以它也应该会通过罐源，它会往回流，对不对？假设它不是导体。它不是导体，电子不会自由移动，它就卡住了。即使电子跟电子之间彼此不高兴，但是卡住就卡住了。因为它就会全部往过来，对。它不会往你，它是卡住了、啊。没有，假设他说，他会不会倒掉？就是他，我带电，然后他碰我，那电子从他这样子，
传导掉，然后传导掉哪里？传导地板对，从你的意思说，关于身上有带电，你身上跟地板接触，你去碰它，电就从它身上导到地板了。对，但是因为电子会排斥，所以它也应该会往外面的地方。不会啊，它往最容易走的地方去。它要往空气走是很难的事情。没有，我说冠元现在是一个带电的物体，然后它本身就有导电性。我现在就是找死去碰冠元，然后我被冠元电了。那根据你前面说那个导体会互相排斥，所以它往我这边吹过来的话，它自己也应该被吹过去。就是它吹我，它也会被我推嘛，反作用力的概念啊。不是啊，你讲的是物体本身还是你的电子？不是，我一直说电子往我这个地方流过来，那它应该也会往这个地方流过去啊。为电子为什么往那边流过去？因为它是电子移动的方式啊。它那边没有路可以走啊，它怎么流过去？靠冠元是导体欸。它靠冠元，这是个导体，没有靠我手掌这边，它是个导体，这是个导体。我去碰它的时候呢，电会从这边扩散到我这边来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电怎么出去？它可以往地板上。这边没有地板啊，这边不是悬空的吗？哦，所以假设它那边在空，它就没有东西啊，它怎么出去？它出不去啊。空气是更好的绝缘体，空气是更好的绝缘体，所以它根本就出不去啊。它只能在这个导体里面扩散，它扩散这个导体的最边边。那真空状况可以导电吗？不行，真空是最。是超强导体，真空是当然是啊，真空也是就是更好的绝缘体，啊，一般来讲绝缘体就是你一定要有物质，它电才能过去嘛，电是必须透过有形的物质它能够移动，你是真空的话它都没办法移动的。那我实际上我做出像皮卡丘的十万伏特啊，那没有问题，那没有问题，但是它不是不导吗？啊，它不是不导电吗？我不能发射电流啊。够强就可以，因为电很大啊。如果它太克服了电什么都可以。对啊，打雷，你看打雷的雷为什么可以通过空气传递？空气云中的雷为什么可以打到地板？因为有水汽啊。水汽然后嘞？然后水导电啊。水，可是水汽，你都知道水汽，然后水分子跟水分中间还是很长距离啊。因为电力够强。它那个太通，它关键它电压可以去打冲破那个电阻的限制。电压可以通过电阻线，没有错。对啦，电压够强，它就可以导电，因为电压够强的时候，你看这边带很大很大的正电，这边带很大很大的负电，中间所有的物体它本身就会被很强的力量。我身上不是讲我带一万个正电跟带一万个负电，可是如果这边有一个很强很强的负电，这边有很强很强的正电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会被分裂，我就被撕裂了嘛。哎，你会被撕裂，不是被压爆？被压爆，我的正电就被负电吸过去，我的负电就被正电吸过去，不是吗？啊，所以就会被撕裂啊。我们讲撕裂，实际上那是夸张的说法，但实际上那一瞬间，在分子的概念叫做解离。水分子更是一样啊，水分子一个氧，氧的氢，氧的地方就带负电，氢就带正电，它就会被它，是啊，啊不然呢？是一个氢带负电，氢带正电，氢带正电呢、啊？然后。氢氧带负电，不要这样讲啊！氧解离是这样吧？那是解离啊！我现在讲说这个水分子，氧气氧的这个氧原子这个角落就带负电，氢的这个角落带正电，它就会被拉开，拉开是这样拉开的、哦，它会拉开，它拉一个原拉一个氢比较简单，拉开一个氢的时候，它就分成一个正负了，就分开了，啊，这叫解离，解离。解离要分开。它是氢加氢氧灯吧？我们可以下个再讨论这一块，不管那是在水面解离，那是水面解离哈。你知道一块，知道一块，那知道两块，知道两块。那你现在跟我变这个，我们可以。我不知道，是我们。对，我们可以下个讨论。它就分开了嘛，分开之后它就会导电下来，它整个空气就变导体。啊，那一瞬间空气变导体，它就可以把电导开。你刚才解释一下，怎么把它变？我刚刚讲嘛，我身上有带，我身上有带正电跟带负电。没有旁边没有电场的时候，我们叫这叫一个电场。电场就是说，我这东西只要带正电，我这只要带正电，我任何一个物体在那边带负电的时候，对它来讲会怎么样？它就会被吸过来。会被吸引。
这叫做电场，我这边有个电场，我这边有个电场，它会吸引它过来。啊，我当旁边没有电场的时候，我就算带正电带负电，它不会受到力。没有。没有吧？因为我是电中性嘛。啊。旁边没有电场，听起来你的意思叫、啊？没有电场跟我死掉什么关系？你不是不是所有的原子都应该要有带电，所以不是。那你现在带电，请问你对关于正常的状态都是电中性。